啊，我们前面谈过如何泡好一壶茶，如何享受一杯茶。过去很多人学茶艺或者是爱茶人，都只重视茶叶，没有谈到这个泡好一壶茶的其他的条件，像茶壶。水这一方面，我们今天特别请到陈宝仁老师，对我们谈谈如何选购、如何应用、收藏壶，尤其是紫砂壶方面的。所以我们欢迎陈宝仁老师，也欢迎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陈老师很难得从老远的台南来到我们台中，我们知道很多人泡茶只讲究茶叶，那我们知道你是紫砂壶的达人，收藏、选购这个紫砂壶已经有几十年的时间。也交了不少的学费，那是不是请你谈谈为什么爱茶人、泡茶的人喜欢选择用紫砂壶而不用其他的壶？这一方面是不是请你跟我们说明？好的，范教授。那从要想为什么紫砂壶，许多低点哦，许多人为什么喜欢紫砂壶，也去收藏紫砂壶？它到底它的原因是什么？这最近有抖音啊，还有那个脸书上面有出现过一个短片，就是紫砂壶泰斗顾景舟顾先生说，他说喝茶就喝茶，为什么要用紫砂壶？他说茶杯也可以喝，玻璃杯也可以喝，甚至拿个碗装点茶叶也可以拿来喝茶，就是没有趣味性，因为紫砂壶它就是工艺美术品，工艺美术品就是取其趣味性，给予人精神上的享受，紫砂壶这种工艺美术品，既是美术品，又是实用的日常用品。如果它使用的时候让人家很快就产生厌烦，所以用个两三天就不想用了，那就不会再去追求第二件、第三件，那紫砂壶这个工艺它就不会延续下去，而且另外一件事，喝茶是一种很雅趣的嗜好，它很讲究那种美感意境。那紫砂器如果它不漂亮，茶桌上就不会出现这种茶道具，然后第二个，为什么爱好品茶的人大多会用紫砂壶泡茶？我们上次有讲到说，明代文正亨《藏物志》记载，茶壶以砂者为上，盖不夺香，又无热汤器。爱好品茶的人一定想喝到好茶的精髓，好的茶，它要扬其香后喝其茶汤，只有使用高温的水才能把茶质把它泡出来，然而使用高温水很容易把茶叶给它闷坏，出现热汤器。那这个热汤器，尤其是那种上釉的那种白瓷做的茶道具，更容易出现这种状况，而优异的紫砂壶，因为它不上釉，而且它是有双气孔透气性，所以泡出来的茶汤很热，但是不会烫舌头，那个熟汤器，我们在讲那个熟汤器，等于大家在讲，你茶泡到拢出茧啊，出茧意思就是说，它把那个茶叶里面的茶碱把它泡出来了，所以你那个茶叶摸起来就会滑滑的，喝起来嘴巴涩涩的，那种涩苦的口感就是这样子造成的。而使用紫砂壶泡茶，用同一泡
好茶用紫砂壶去泡，它可以把它泡出十道以上的茶。像我们台湾的大余岭，甚至在福寿山的那种高山的清新乌龙茶，它可以用紫砂壶，好的高端的紫砂壶，它可以泡12到15泡茶。那等于说白瓷的茶道具同样去泡那种大余岭的茶，我们泡10道，它可能只有泡5道，那剩下那茶叶就丢掉了，所以有一点浪费了，或许觉得有点浪费了。那我们在于惜财爱物的角度，其实使用紫砂壶是非常环保的，非常环保的。是，这个陈老师提到啊，紫砂壶啊那么重要啊，就是泡茶的壶很重要，那选择紫砂壶又更是啊绝配。但是市面上卖壶，尤其卖所谓的紫砂壶啊，充斥啊，你看看每一个这个店，不管是卖茶的或者是卖茶道具的，都有紫砂壶。有那么多的紫砂壶吗？那如何选购紫砂壶，选到真正的原矿的紫砂做的这个紫砂壶，这方面请陈老师跟我们啊讲一讲，怎么样选购真的紫砂壶。哦，谢谢方教授。那如果要以选紫砂壶来讲，我们就要谈一谈那个紫砂壶的历史。因为紫砂壶在明末的时候，它出现这个紫砂壶，其实它是在给寺庙的大和尚在使用的。其实那时候的紫砂壶，它的那个工艺技术还没有非常成熟，而且明代已经改喝散茶嘛，那散茶就是没有像宋代跟唐代他们那种喝点茶的方式去喝茶，所以说紫砂壶的出现也是因为散茶的出现，明代废团茶喝散茶，所以说紫砂壶也这时候也应运而生。那到清代的时候，清兵入关之后，其实到康熙这段时间，其实清代的政局一直都是很不稳定的，而且他们那时候是排汉的，所以说这种喝茶文化其实是到康熙皇帝，他整个政局稳定之后，然后他也开始怀柔满汉要合一啦，就是不会单纯只有用满人，他也当官的他也禁用了一些汉人，所以说也开始有纳入了一些我们汉人的那种中国的传统的文化，那茶道具啦，喝茶的文化，他们也开始学汉人喝茶，所以皇帝有需求，所以在康熙年间的时候就开始有非常漂亮的紫砂壶出现。那时候紫砂壶也是还是跟宋代唐宋一样，是属于贵族他们在玩的一种嗜好啦，一般平民百姓是不能接触这种东西的，所以在清代紫砂壶它还是属于比较宫廷的人在用。然后到乾隆七年，那个乾隆他本身就好大喜功，他喜欢非常漂亮的工艺品，所以他那时候内务府里面最多最厉害的工匠都在那边做出来的东西也是最漂亮。那是到后来，到后来那个在清代的时候，因为清末开始列强入侵，然后也要跟国外做贸易，所以清咸丰的时候就开始有一紫砂泥这种运紫砂泥的这种漕运的工作，就等于外包给政府官员去承包一些垄断事业，所以说开始民间就开始才会出现有紫砂壶这种东西可以拿来泡茶。所以说大家知道真正的紫砂壶的原矿泥料，第一个就非常稀少，然后工匠会做的工匠也很少，第三个失败率非常高，所以真正
好的紫砂壶除了要有好的紫砂料，还要有好的工匠，哦，那种条件都要配合得非常好。所以说外面现在很多很多那个在卖紫砂壶的人，他本身就没有在专精研究他的紫砂壶到底是怎么样的由来，他本来原矿的紫砂壶应该长怎么样，他们不会去探讨这个东西，他们只是到处去找货，然后把这个东西卖出去，将本求利，哦，他只是要买做一个买卖赚钱而已。所以说我们选购紫砂壶首重的就是泥、形、工这三个东西。那第一点讲泥料，泥料我们就是以黄龙山原矿为正宗，哦，因为黄龙山到2005年之后，在中国大陆方面都已经封矿禁止开采了。那虽然那边有之前他们有囤了很多原矿的紫砂料，但是会做的人还是不多啦。而且那些泥料现在进采之后水涨船高，除非像范教授您有认识在宜兴那边本身一些手艺人，他们家里面，哦，早期就有囤一些紫砂料，才可能会去买到比较好又便宜的紫砂壶，啊，但是现在紫砂壶说好的真正黄龙山原料紫砂壶是全手工做的紫砂壶，现在一只最少都要5000块人民币。可是现在你看一下外面市场在卖一只台币1000多块的东西，绝对不可能是真的黄龙山的原矿，哦。那泥料我们对了之后，哦，它的工就绝对不会差，因为玩紫砂壶的人就知道泥好工不会差，哎，就是因为当初在紫砂一厂，哦，只有他的工法好的人他在紫砂一厂才能拿到比较好的泥料来做壶，因为那些都是要拿去做商品做外销的，如果你工不好他就会给你差一点的东西去做，他做出来那种东西叫做商品壶，哦，那商品壶就是你现在去宜兴就是地上这样大的市集地上随便一踢就踢倒好几个人，就是那种茶壶，哦，这两个东西都对了，哦，接着我们就是要来看，哦，这只茶壶它的形制上是不是符合我们个人的雅赏，因为大家喜欢的器型不一样，哦，然后第二点，哦，你要购买紫砂壶不要买新的啦，因为买新的，哦，通常都会买到假的几率会比较高。为什么讲？因为刚刚范教授你有拿那个周云老师的那把紫砂壶，原矿的紫砂壶烧制好之后它根本不是紫的，它不是紫色，像那只是紫泥，它原矿刚烧好之后出来不是紫色的，而且它上面会看到原矿的颗粒，而且它是雾雾的哑光，它只有泡茶，不断的泡茶泡2年到3年之后，哦，那个紫砂壶才会外面有一层很亮很亮的包浆，那时候就紫砂壶最漂亮的时候。那现在外面在卖的紫砂壶新的它就是这么亮，它就不用养，它其实很简单，那就是它的泥料里面就加了那种玻璃水，英哥他们用玻璃水或是水釉的东西去加在泥料里面，那个泥料还不是紫砂料，它是所谓的白泥，白泥就是台湾在讲的那个高岭土，它是用可以手拉胚做的那种，加那个玻璃水，一烧出来也是亮的啊，啊，可是它就没有那个紫砂壶的那个双气孔透气性，哦，就是那个就不是紫砂壶，我们不能讲说它不是茶道具，只是它没有紫砂壶泡茶的那种优异性，所以说后来我个人在收藏紫砂壶，我都是找第一个找老茶人。因为老茶人他那边一定会有真的紫砂壶，而且他常常泡，而且泡到都已经很亮，你刚买那个绝对不会是假的，哦，然后第二个就是找老收藏，他们也有在泡茶，哎，就跟他们买旧的紫砂壶来用，你回来不用花那么多时间去再去养茶壶，哎，然后茶壶拿到之后拿出来就在茶桌上马上就拿来泡茶，我们来试水看看嘛，因为紫砂壶既然讲说它是有双气孔透气性，那在表示在紫砂壶光滑的外表上面是布满毛细孔的，
那这个在我的脸书上面，我有用电子显微镜去把它的泥料放大到1600倍，你就可以看到哦，里面真的是有很多毛细孔。哦，哎，对，用肉眼是看不到的。嗯，所以说你既然是有毛细孔的紫砂壶，你去试泡茶去试水，它那个淋壶那个动作，那个水就会把整只紫砂壶包住，那个包住就是毛细现象。因为毛细现象在物理上面讲的毛细现象就是它经过那个毛细现象，那个附在壶身外面的水就会产生所谓的表面张力，它整个就会附着在壶身上面停留大概10秒钟以上，然后再让壶里面的那个热水慢慢去把它蒸发收干，它在收干的时候你就会感觉到那个毛细孔在冒那种蒸汽那种感觉，哦，那个就是真的原矿的紫砂壶，全手工作的。然后在紫砂一厂当初有一个标准化跟 SOP 去制造那个紫砂壶，他那个顾锦州顾老先生，他本身他就非常要求他的制壶过程那个打泥片，紫砂壶很重这个泥门，就是打泥片的时候不能把泥门打死，因为一打死的话，就算你是用原矿的紫砂壶做出来的紫砂，原矿做出来的紫砂壶，它没有那个双气孔透气性，它整个土都打夯实了。所以说当初你只要看以前一厂的文献资料，沈聚华就讲说，当初顾老在里面指导制作紫砂壶，哦，他要求紫砂你它出来是像那种状元糕那种块状的，条一条块状的东西，你要把这个东西打成一片泥片，生桶的泥片，就是只能打13下，多一下不行，少一下也不行。那这是因为会打13下、14下，这个规定，就是因为后来顾锦州在1949年的时候，他就已经研发出用底槽青去做紫砂壶，因为底槽青在清代跟我们民国初期是紫砂工匠他们不用这种泥料做紫砂壶，因为它烧制容易裂，它的有机物质比较少，就是不好做壶了。所以说，这种做壶的方式是顾锦州先生研发出来的。所以说，紫砂叶厂后来就是用底槽青，就是我们现在外面在讲那种黑心土的东西，它就规定这种黑心土就是打13下，成一个泥片，然后就马上去维生桶。去用那个名针板去打那个弧形出来，哦，而且它那个泥门只要不打死，它紫砂壶成型之后去烧出来，那个透气性就会在。那我早期在买很多那个宜兴的紫代工的名家壶，所谓代工就是不是那个名家做的，那是那个台湾的商人去跟名家定制3到5把，他拿到真品之后就拿到宜兴乡下。专门在做代工的，他那边也有那种也有原矿的紫砂壶哦，紫砂泥，他也是用那个东西，然后用模具去做，就开模具去做，就做出来之后，那个紫砂壶回来养不亮，养出来之后，人家说那个哑巴茶壶 A 高得够，养10年它就是不会漂亮，不会亮。所以说，紫砂壶它的制作的那个工艺，那个打泥门就是他们一项绝活，所以。顾老他就非常坚持就是这样子打，那清代更厉害，明初那时候更厉害的紫砂七老就是王颖春，王颖春他是用头槽青的泥片，他是7片7下就打成泥片了，而且他不用名针板去打，他是用 手指跟小拇指去打生筒，去做那个朱泥小壶，这是他的绝活。所以说，近代黄龙山。封矿之后，很多紫砂壶只是看起来很像紫砂的假紫砂壶，哦，所以早期的紫砂壶为什么我们现在都买都喜欢买早期的1990年以前的紫砂壶，为什么要买早期的？因为当初的紫砂壶就是不会作假，他们没有必要作假，因为在那个大陆紫砂老一厂那时候1954年，哦，开始从所谓的民间社团桃莲社
转成紫砂老一场，就是国营，那种紫砂一场成立就是国营的。那时候开始没多久，就大陆就开始就文化大革命嘛。那文化大革命到1968年才结束，那光这文化大革命这几年，它是破四旧啊，它就只要关于文化的东西，它都要破坏掉，所以根本也不可能去制作紫砂壶嘛。然后到1968年结束，1968、1969，然后紫砂一厂才开始慢慢在恢复运作。然后台湾那时候，接下来那个年代就是我们台湾开始十大建设，经济起飞，然后中产阶级抬头，开始大家都有赚到很多钱。那赚到钱之后，就会想要一些生活文化、精神文化的东西嘛，就开始大家就想要去学茶艺啊、喝茶这种嗜好。所以说那时候台湾才渐渐的有那种需求，不过需求还不大，还没有很大，所以说他们那时候紫砂壶根本不需要去做假的来卖，因为供需是够的，所以说我们收紫砂壶的老藏家都知道要收1990以前的东西就好了，1990之后的东西哈，除非你很确定认识那个名家，好去那边找他跟他订，不然你通常透过中间人去买到的紫砂壶几乎都是假的，会比较多了。因为大陆那时候刚开始紫砂一厂开始成立的时候，那时候他们大陆因为经过文化大革命，大家都很穷嘛，基本上大家对物质上的需求不会很大啦，没有太多的物质需求啦，所以说他们不会想要去作假，他们在紫砂一厂里面就很执着于那种紫砂壶的那个工艺制作的学习，所以说早期的，现在很多人就说早期壶就是一厂那时候做的，1968年之后做的那种早期壶，就是我们现在外面在买比较容易买到的早期壶，那种紫砂壶都是非常不错的啦。还是后来因为十大建设之后，然后台湾后来的那个经济起飞哈，然后民国70几年那个关老师，你们也不是开始在台湾推广那种茶艺的文化，鼓励大家喝茶，就是开始那时候就有很多大量的需求，只要有大量的需求哈，然后生意人就会动歪脑筋，然后就会去，那时候大陆很多那种做假壶、做代工壶的那种做生意的方式，也是我们那时候台湾的生意人跑去那边把人家带坏的了，就是因为有大量的需求，所以生意人才需要去做一些假东西出来供需不足的市场。对，那台湾那时候很多茶壶店也是因为卖假的紫砂壶给很多人，然后后来也是被人家发现了，人家会去找要退壶要退钱了，他一定要店收起来了，所以很多茶壶店就这样倒掉了。所以说就目前现在在外面紫砂壶店几乎都看不到了，现在真的要买好的紫砂壶也是像后雪这样子在脸书上 po 啊，你觉得可以你就过来我们公司来我家看看茶壶啊，如果喜欢的话就让给你玩，就是用这种方式去传承那个紫砂壶了。是好，那如果说我们刚刚讲说我们讲紫砂壶讲泥形工嘛，如果说你是不是以投资收藏的角度的话，如果你是投资收藏角度，我们要看一样东西叫做看底款，只要泥形工对了我们再去看底款。如果很多人台湾很多人学紫砂壶都是倒着学，都是学看那个印章，都泥形工不看就看那个印章，所以说有那个印章的那个印谱，那个印款的那个的书，有专门在出那种书。那台湾早期很多人在学紫砂壶都是先去买那个书再看那个印章，所以说他们只知道茶壶底下那个印章长怎样，但是真的紫砂壶以上长怎样他们没有看过啊，包括后学也是早期就是这样子学嘛，人家这样子教啊，我们就这样子学，结果买的东西就是一直不对啊。如果你要投资收藏投资的话，就是泥形工款这四个都要注意。那如果单纯像范老师我们只是单纯要拿来泡茶泡好茶的话，只要泥料
跟宫对了就好了。那器型我们就不用去太挑自己喜欢的。哎，嗯，好，是，对。刚才听陈老师跟我们讲，紫砂壶，给我一些启发。泥型工，泥就是泥料，泥料就是要盐矿，盐矿啊，盐矿啊，形形状，这个壶的造型对于泡茶也有关系的啊、哦。什么像一般那个标准壶都是半球的，有的是这样。还有它的工艺啊，工艺就是做工了、啊、哦，做工，还有提到。你还有提到这个老壶啊，还是要用老壶。当然我们知道这个前面啊，陈老师也提到我们台湾有很好的茶，是吧？啊，尤其是高档的茶。过去呢，我们一直茶界一直只强调在茶叶方面，其他的比较没有重视。陈老师也特别提到高档的茶叶，你要有好的这个壶来搭配啊，才能泡出好的。我记得你提到，如果你用的道具、用的壶不对，可能这一个高档的壶只能泡个五分，如果用对的壶，你可以泡到十分，是吧？所以这个壶的讲究，跟茶叶的讲座应该同等的重要。那你提到泡好茶要用老的壶啊，老的壶，老茶壶啊，这个你也特别有讲到。一般1990年以前那时候的壶应该比较可靠一点啊，是可靠。之后因为市场需求大，所以呢，各种壶，各地方的这个泥，也就是仿冒的啊，做假的也就多了，因为市场大了嘛。那至于我们选过了好的紫砂壶，那怎么样来保养啊，也很重要，所谓的养壶了啊。因为老壶也需要养，如果你买到壶没有好好去保养它，那虽然时间是老了，但是是不是也是会出问题？那请你来跟我们谈谈怎么样保养这个紫砂壶。是，那为什么我刚刚有提到说紫砂壶不要买新的？第二个原因就是说，新的紫砂壶因为它刚开始泡茶的时候，它会有一个现象叫夺茶器。它本来这个茶喝起来是十分的，你用新的紫砂壶去泡，它会就算它是真的紫砂壶，它会把里面的茶器夺掉。你要喝起来说，哎，这个茶喝起来跟平常喝的那泡茶就淡了许多哦。所以说，新的茶壶一般我们在一般你拿到新的紫砂壶哦，原矿的紫砂壶，先不要拿来泡茶。好，你先，一般我们在第一泡茶的时候的乌润泡，我们就把它倒到新的茶壶里面去，好，把它盖起来，就放到旁边，好，当茶杯装着，让它去吸茶气。大概后学的经验，大概让它吸茶气吸个一个月，再拿来泡茶。好，这样子的话，这只紫砂壶后面在泡茶，你在泡茶的时候就不会把茶香茶气把它夺走，你就喝起来就啊，那就觉得这泡茶的味道跟以前比起来就淡了许多啊。那、哦、第二个就是关于保养紫砂壶哈、哦，保养紫砂壶，我们以前老一辈很多学完紫砂壶学泡茶的人哦，他们都有一个坏习惯，就是紫砂壶没有再洗，因为原矿的紫砂壶你在泡的时候，它的包浆是由内额外去吐出来，然后紫砂泥料里面它有一种很细很细的那种像粉尘那样的东西，它烧结它就在壶壁里面，你在泡茶的时候它慢慢会推出壶壁，然后再跟外面的包浆会形成一种像
脏脏的那种东西，你只要看那个东西，看到那种东西吐出来，一阵子之后，你就要把它洗掉，哎，拿去洗掉。啊，用什么洗？因为早期我们是用那个橘子工坊的那种类似像酵素那种东西，整只茶壶泡进去泡个10分钟再拿出来，哦，整只就洗得很干净。啊，后来或许觉得这样麻烦，后来我在逛五金行，我发现有一种叫做科技海绵，然后你把它沾湿去擦壶的壶身，把它擦干净就好了。好，这是关于平常泡茶在壶身外面的清洁。然后另外第三件事情，就是你每次泡完茶之后，一定要把壶里面的茶叶马上就把它清干净。因为很多人有那个坏习惯，就是把那个茶叶就把它放在里面，然后放到隔天，然后才去清。他说要养那个紫砂壶的里面那个茶山，其实那个只是茶锈而已啊，那只是茶锈，那个非常不卫生啊。所以说紫砂壶泡完茶一定要清洁干净，然后用热水再温壶一次，温壶一次之后再把水倒出来，紫砂壶倒扣，然后我们用热水再从紫砂壶的底部去浇去淋热水，淋完热水之后再把紫砂壶翻过来，利用壶身外面的热去把壶内的那个水分把它蒸发掉，然后跟盖子分开放在那边让它阴干就可以了。然后真正的紫砂壶的那个茶山不是那种把那种隔夜的茶叶浸在里面让它发酵，然后熊熊，然后在壶内壁产生那种黑黑的那种，那个叫茶垢。其实那个我个人觉得不卫生啊，而因为这种东西是拿来泡茶招待客人的，我是觉得这样子弄这种东西让客人喝很不卫生，也不礼貌了。是，那真正紫砂壶的茶山是你慢慢泡茶，泡在10年左右，它壶身里面会产生一种叫做像烟熏过的那种云彩黑，它不是那种茶垢，那个云彩黑洗不一定洗得掉，它是在毛细孔里面的。啊，也外面很多人在讲有一种误区，就是说那个茶那种养那种茶山哈，只要那个茶壶里面不装茶叶，然后装热水，然后倒出来就会有茶的味道，它只是有茶的颜色而已，倒出来是水。我是个后学觉得这样有一点是在耍一些花招，在骗一些外行人。那第四点就是紫砂壶，你只要泡茶泡三个月，连续泡茶，每天泡三个月之后，你一定要让茶壶再休息三个月。因为我们在讲紫砂壶，讲泡养，就是泡茶跟休养，你要让它休息，你不能一直泡，那茶壶也不会漂亮。泡三个月，休息三个月就不泡，用盒子把它装起来，让它休息三个月，让毛细孔去活一下那个包浆，让那个紫砂壶熟成。你过三个月之后，你再把它拿出来，那个紫砂壶外面就那种油脂的包浆，就会很漂亮。其实紫砂壶真的不用去养它，只要拿来泡茶就可以了。这样紫砂壶只要那个包浆你泡出来放在桌子上泡茶，那种观赏性真的是非常棒，非常赏心悦目。而且它原矿紫砂壶从新的开始泡到它包浆，这整个紫砂壶的那种变化那种漂亮，真的会让你一直想要去使用这种茶道具，然后你的喝茶的嗜好你就会一直延续下去。所以说我也是因为喜欢这种工艺品，然后才去学喝茶。大家进入的方式不错了，都不一样。有的人是因为喝茶想要再喝更好的茶，然后才去接触紫砂壶。然后或许是因为觉得紫砂壶漂亮想要去养它，才开始学喝茶。后来才学到说原来泡茶就是养茶壶，不用用外力去养它，你只要去泡茶就好，然后由内而外的去散发出它那种漂亮。是，刚才有提到紫砂壶很重视这个泥料，所谓的紫砂岩矿。刚才陈老师看了一下我那个紫砂壶，你一看，仔细的
看一看，仔细的观察一下，你说这是原矿的，那请问陈老师怎么样来判断这个紫砂壶是不是原矿，那怎么样的一个方法？哦，那紫砂的原矿，你只要去读一场当初他们关于叙述紫砂原矿它的它是原本是怎么样，它是什么样的状况？紫砂的原矿，它本身是一种复合性的那个矿物质，它原本就像一颗石头一样。我说紫砂原矿，在古代他们就说石之风骨，石头的风跟骨，风骨的意思就是说，它原矿是一块像大石头那样的东西，它就放在，它只要采出来之后就是放在太阳底下晒，没事用水去浇它，然后让它去风化，然后风化掉的那些东西就是不要的，留下的那个风化之后原矿留下的那个像骨头那样的东西，就是拿来做紫砂泥。哎，所以说紫砂原矿它是一种共生矿，它那个风骨拿来之后，它里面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种不同的紫砂原矿的物质结合在一起的，所以说古代在讲说紫砂泥叫五色土，五色土它跟那个我们讲的五行一样嘛，它有那个白色的、红色的、黑色的、绿色的啊，它还有一个就是跟我们那个五行的颜色一样，就五种颜色了，叫红、绿、黄、白、黑，有这五种颜色。那黑色就是我们在讲的那种黑铁砂的东西，它其实它的量也非常少。一般在清代，黑泥它都是拿来做泥绘，很少会看到那种整只都是就是黑泥做的那种紫砂壶。那黄泥的话，就是我们在讲的那个断泥。断泥在原本它的泥料做出来烧出来就是偏黄色的，养了之后是黄色的，但是它原本看起来是有一点偏白，黄偏白那种感觉，但是你只要拿来做紫砂壶泡的之后，它就会变成黄色的。所以说它那种共生矿，就是它那整块矿料风化之后拿来，它要分类做级配，他们知那些工匠。那些工匠知道是什么东什么什么样的矿物做出来会珠泥，什么矿物做出来是紫泥，什么做出来是断泥，他们去把它分类。所以说它这种共生矿，它本身就是一种复合性的矿物。所以说紫砂壶你做出来，你注意看，你用那个50倍的放大镜去看，我们是看习惯的，就是看那个紫砂，主要像紫泥里面它还是会有其他的颗粒的东西，那种就是复合矿的特征。你再怎么级配分类，不可能把它分得非常干净，所以说你就要看它里面那个有没有那种复合的颗粒，就知道是不是原矿。那假的紫砂壶，因为它是用所谓的白泥啊，或是一些不知道什么泥料做，它添加一些金属去到泥料里面。那种泥里面混了之后，然后只要烧出来，如果像用铁红粉加白泥烧出来，整只就是红色的，他就说那个是珠泥。啊，如果紫泥，他就是加锰粉，然后烧出来就是紫色的。那黑色的就加黑色素。所以说，他们宜兴是当初有记者去采访，像2010年有去采访宜兴嘛，那记者就说，就去采访，就说啊，不是风矿的，那你们都还在做紫砂壶，他说啊，那个没那么多，他说没那么多原矿让你做紫砂壶，因为真的原矿的紫砂泥料很贵啦，一般人不会去买啦，他们都要买便宜的，所以说啊，那你们怎么做？他就加用化工的方式去添加，去做出很像紫砂壶的紫砂壶。所以说所以说那个紫砂壶齁，你真的要很注意，很注意啊！
你就要去看，用放大镜去看它，因为假的紫砂壶它是单一种泥做出来的，所以说你那个一拿，我们一眼假一看，哦，它就没有那种复合框的特征，好，这种是很比较简单的方式去看，如果说我们确定这个是原矿的东西的时候，第二个就拿去试水，试水就是试那个它打泥片的功夫到不到。那泥们如果被打死，这只紫砂壶，我们就不会拿来泡茶，因为这只紫砂壶就不值钱，因为功不好。是，对，是。我们听这个陈老师说了，我们选择紫砂壶，首先要用水去试一试，还用放大镜来看。对，用放大镜来看。放大镜去看。那陈老师是一个爱茶人，也是紫砂壶收藏的达人。你对于目前茶界有没有什么给大家的忠告？对于一个刚刚想要学习这个茶艺或进入这个爱茶的这个行列的年轻人，你有什么忠告给他们分享？好的，谢谢范老师。现在目前，因为或许觉得台湾的茶叶界目前是相当的混乱，因为经过30年推广台湾喝茶的这种活动，然后人口喝茶的人口变得非常多，那需求量非常大，内需也不太够了，所以说造成那种以假当真啊，以次充好这种现象，真的是现在在外面看到的状况实在是太普遍了。然后一般茶龄太浅的年轻朋友，他真的分不出来，他真的分不出来什么是进口茶，什么是台湾高山茶，所以说大家也是都是瞎子摸象啊。所以说，如果是那个茶龄太浅的朋友，我是建议他还是要找那种老茶人拜师学艺啦。这样子的话，基本上在老茶人在挑茶方面的经验上，茶龄都比你会好很多哦。像范老师推荐的茶，我就很放心了，也不用去叙述那个茶多好多好哦。我就范老师讲说，最近那阿里山的秋楼得出来，我就说好，买来喝，就很简单，因为这种信任嘛，我们对老茶人的那种信任嘛。然后另外一个状况就是说，台湾现在很多茶叶商业炒作太严重了，因为后雪觉得说茶叶它本身就是一种农产品，然后农产品这种东西就是做来喝的，拿来喝的东西，它只要是我们对得起那些茶农跟制茶的人他们该赚的钱我们让人家赚之外，然后卖茶的人给他一点利润，这是都是合理的啦。但是你把它炒像股票那样炒作茶叶，炒到那个茶大家都喝不起，那我个人觉得这样有一点不太好了。说现在在外面常常看到很多自己是茶人的人自己是茶人的茶商啊，那讲的一口好茶，那常常看他有没有在喝茶，他那个茶他就舍不得喝了，他炒作之后拿来卖了，根本没有在喝茶。尤其像有一些大陆现在那种大邑的那种普洱茶，在卖那种茶的几乎都没有在喝茶，因为那个茶在整桶整箱进来又整箱又卖掉，整箱进来又整箱又卖掉，那个茶就像炒股票这样卖来卖去，所以说他们本身没有在喝茶的啦。所以说刚进入茶领域的朋友我都先鼓励他们你要先把自己的经济条件把它搞好，你要努力的先去赚钱那这样让你的喝茶不会变成一种压力，然后你可以让喝茶成为你一种很长期一种的嗜好，然后你相对于你买错紫砂壶啦，买错茶叶的容错率我会比正常人高很多啦像同样都在喝茶，同样都在喝茶，我那时候生意失败的时候，经济条件不好，
那时候如果我去喝茶，我会被家里面的人骂，骂说，就不去赚钱，然后就在那边喝茶，哎呀，你这样玩物丧志，对。然后后来就是有去赶快去做自己的事业，事业有做起来，经济条件好一点的。那现在在喝茶，我爸爸妈妈就说，你这个不错，叫品味人生。所以说，我还是鼓励，年轻的朋友哈，你要学喝茶以前，你还是要在自己的本职学能本业上面，要去精进，然后去把你的经济条件搞好，然后我们再来学喝茶，学喝茶这样子会比较好一点啦。然后再接下来就是你要找正规的老师学习茶艺，对，这样会少走很多冤枉路啦。因为透雪本身就是当初没有老师教，所以前面十几年几乎都是在浪费掉了，对，就学到的东西都不对，都是似是而非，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然后后来也是有去拜师学艺，才慢慢进入说，原来这个正确的道路是这样子走。对，好，我们听这个陈老师跟我们讲了如何泡好一壶茶，如何享受一杯茶，以及谈这个茶壶，尤其紫砂壶怎么样去选购，怎么样去保养，给我们很多的感想啊。好像什么东西就要老的好啊，可不可以要老茶老壶，还有老的茶人啊，因为他们的经验很丰富。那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要崇尚正道，要走正路啊，要找到正的方向。所以这今天我们很高兴啊，陈老师跟我们谈了这个，尤其是壶方面，过去茶界好像一直只重视茶叶啊，没有重视到茶叶周边的一些工具啊。今天我们谢谢陈宝仁老师跟我们介绍了，讲了那么多壶的，尤其紫砂壶的这个选择、收藏跟保养。我们谢谢陈老师，各位观众大家再见，谢谢大家收看，再见。